医生，情况怎么样？你们是病人的家属？啊，我是她丈夫。这是你们家事儿。作为一个医生，我不应该多这个嘴。对于一个怀孕的女人来说，最起码的照顾应该有吧？怀孕？难道你连你老婆怀孕都不知道吗？你是她老公吗？我是她丈夫。母子平安吗？暂时没什么大问题，但是需要长期的休养。真是没见过你这样的老公。这么说，我当爸爸了。我当爸了。你在哪儿？去见一个比较重要的客户。你记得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我记得今天是你生日。我不晓得。礼物我已经买好了。晚上见。你醒了。医生说没什么大碍，只要休整一段时间就没事了。我知道我伤害到你，真的对不起。那么，昨天晚上我想了一晚上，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。我不能没有你，不能没有孩子。这位是我先生林逸轩，这位是艾小姐。你好。爸爸，你是想说艾小姐挺漂亮的吧？2个月前吧，有一天她隔着幼儿园的栏杆往里头望，对了我笑一笑，后来我就请她进来坐了。过了2天，她就带着孩子来了。现在的单亲妈妈真的不容易。艾姐，不如你给我讲讲你们谈恋爱的事情吧。也没什么特别的。不是吧？我看他不像没有情调的人呢。你这算是在跟我求婚吗？是啊，我想你做我老婆。他这个人挺大男人主义的，没什么情调。再给我一次机会，让我和你和我们的孩子一起走下去，行吗？乃梦，你是否愿意嫁给林逸轩为他的妻子？无论顺境或逆境，富裕或贫穷，健康或疾病，快乐或忧愁，你都毫无保留地爱他，对他忠诚，直到永远。
你和他是怎么认识的？过去的事情已经过去了，我不想说。我想听。在此刻，我决定把我和爱宝的所有的事情都告诉乃梦。看着乃梦无助的眼神，我无法去想象我所说出来的每一句话、每个字会对她造成多大的伤害。我只是很清楚的知道，我必须要说下去，因为只有把所有的真相都告诉她，才能让我此时此刻的心境感到一丝的宽慰。我对她压抑已久的愧疚，才能稍微的减少一点点。对一个怀孕的女人来说，最起码的照顾应该有吧？怀孕？难道你连你老婆怀孕都不知道吗？你是她老公吗？真是没见过你这样的老公。哎，不如这样，今天晚上你去我家吃饭，我再让他做几道他的拿手菜给你吃。鸡翅就做上次那个样子吧，我想我女朋友一定会喜欢的。今天就麻烦你好好表现一下了。我老公说他跟女儿子玩得可开心了，真没有想到他有这么温柔的一面。看，不如就赌闹闹吧。如果我输的话呢，闹闹就借给你玩3天。要是你赢的话，我老公借你差遣3天。你就这么放心把老公交给我？我不会输的。哎，这是你孩子呀，都这么大了，真可爱。哇，跟林总简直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怎么了？别再来了。你看他们俩怎么样？我看不怎么样。很多事情你都不了解，你瞎组什么局啊？我也是好心嘛，他们两个都单身，而且挺合适的。那你们两个肯定有共同话题啊。年轻人谈恋爱啊，你别跟他瞎掺和。你要买房子啊？这是我的私事，明白？
爱宝，你们家都是你自己布置的吗？一个学设计的朋友帮忙布置的。能不能带我上楼参观一下？那么，这时间不早了，应该孩子也睡了，咱们走吧。进来。林总，您可算回来了，家里一切都还好吗？啊，挺好的。嗯，公司最近怎么样？公司一切都好，而且特别好。哦，对了，一会儿任总要召开部门经理会议，您要不要参加一下？人都到齐了吧？林总，这几天我们公司的状况不错，在林总不在的情况下，每个人都能恪守本分，按部就班的，使我们很多的工作都能有条不紊的顺利的进行着。所以林总您放心，一切都 OK。目前仁义在跟的盛世年华的年度合同进展非常顺利，估计不久就应该能签下来吧。哎，李总，说这个有点早啊。是这样的，我托朋友啊，在内部弄到了盛世年华对明年广告推广的策划案，我写在上面了。说拿下这个单子呢，我不敢说我十分有信心，不过只要我们大家齐心协力的工作，拿下来，我有70%的把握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第一，他们要固定广告的次数；第二，限制广告的规模；第三，节省广告的开支。还有，他们几点要突出：第一，突出独到之处；第二，在同类产品中的差别性，就是他们的优势在哪；第三，要突出厂标、厂牌；第四，加强消费者对企业的信心。以下这些就是我从这个企划案中挑出来的重点。哎，小李，那个案子你赶快交给我啊！林总，
果然没有让我失望啊！士为知己者死。林总，您这么重用我，我要对得起您对我这份看重。不过，我还希望林总您能早点归队。盛世年华这个单子对我们很重要，不过要想真的拿下来，还有一定距离。毕竟我们不是 4A 公司嘛。刚才我在会上那么说，是为了给大家打气。我不在的时候辛苦你了。如果我们公司不能不断的发展，很快就会被那些新兴的小公司给击垮。没有你说的那么夸张吧？这么说吧，如果要参加这次竞标的话，总共需要公司投入什么样的资源？很简单，把我们公司全部资产都压上去，达到 4A 的资格，然后参加竞标。那万一……没有万一。我干了这些年，最不愿听到的就是万一，只能成功。你这样做不是搏命吗？我不赞成。我也不赞成。林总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 ，4A 的认证完全通过了，手续正在办理中。太好了，需要我过去吗？不用了，嫂子在医院还需要你照顾，这边有我呢，你就放心吧。我就是向你请示一下，给办事中间人的这部分款，以什么名目向财务请款啊？毕竟这笔费用数额很大，基本上是全公司的全部现金流了，所以您得给个明确的指示。不用担心，我会直接给财务总监打电话，让他取出现金来交给你。啊，兄弟啊，这可是我全部身家，做任何决定都要小心。还有，4A 尽快办，如果4A 办不下来，所有努力都是白费，明白吗？放心吧，林总，我了解事情的重要性，办事的人绝对可靠，拿到钱之后，一定把事情办得漂亮。抓紧时间办，等事情办妥了以后，我会在公司里给你一部分干股。林总，就算您不给我这干股，我也会竭尽全力的。总之，谢谢你。行了，小子，跟我客气什么？今后咱们俩就兄弟了。我等你好消息。昨天晚上我想了一晚上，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。我不能没有你，不能没有孩子。昨天晚上我做了个梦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什么？你怀孕了，我当爸爸了。你要不要再睡会儿？你怎么坐在这儿？赶快上床吧，这样对你身体不好，对孩子也不好。你以后一定会是个好爸爸。只是我不是一个称职的母亲。我想起
我以后会是个好父亲。我也相信你会是一个好母亲。我要谢谢你的坦诚，只是听你说了这么多，我心里明白，你是属于他的。作为一个女人，站在他的立场想，他比我更爱你。我跟你说的那么多，那都是过去的事情，别再提了。南梦，你现在需要的是休息。她是你的女儿。别再讽刺我了，她不是我的女儿。我知道我对你造成了很大的伤害，我会把所有的亏欠都弥补给你，弥补给我们的孩子。我已经想清楚了，我们分手吧。我不可能跟你分手，更何况我们俩现在有了自己的孩子。你不想看到我们的孩子看到这个世界第一眼就是破碎的，我不愿意，我相信你也不愿意。我已经不是过去的我了，现在在我眼里只有你和我们的孩子。哎，喜欢吗？就行。你爸爸可爱你了。啊，到了，到了，我在这边等着你。闹闹，爸爸，他不是你。孩子愿意叫什么就叫什么。来，宝宝这车，我看怎么玩的。来，这个就掉了。这什么车？这什么团车？集团车啊？好玩吗？好玩。那你玩给我看，怎么玩的？爸爸，你在干嘛呀？娜娜，别在这玩，危险。大宝，抱他出去。闹闹，来，我们别在这玩啊，乖。你自己小心一点哦。好，开灯吧。闹闹。
那梦姐她还好吗？好多了，应该没事了。那就好。你怎么了？没事。你是不是有话要说？我有些饿了，能给我弄点吃的吗？嗯。我们分手吧。你是不是生气了？你不要说气话嘛。我是认真的，我们俩真的不能再这样继续下去了。我也许对你来说太老了，你应该去找个年轻的，更适合你的。我已经想清楚了，我们分手吧。我不可能跟你分手啊，更何况我们俩现在有了自己的孩子。你不想看到我们的孩子看到这个世界第一眼就是破碎的，我不愿意，我相信你也不愿意。然后你听我说，过去的已经过去了，我现在已经不是过去的我。在我的世界里，只有你和我们的孩子。那么傻的，干嘛要做这种事情？
错的是我，是我错。是我的错，我是第三者。是我害了乃梦姐，现在躺在里面的人应该是我才对。你胡说什么呀？我想等乃梦姐醒过来再走。不用了。我想要等啊！你怎么那么不懂事呢？啊！如果他醒过来看到我们俩在一起，我不想再刺激他，知道吗？白宝，白宝，
爸，我不知道以后还有没有机会这么叫你，但我想应该没有了吧。这是我第一次，也是最后一次写信给你。我很少写信，所以不知道从哪里开始讲起。首先，我想告诉你的是，我已经结婚了。我一直在想，究竟隐瞒和欺骗，哪一个更不可原谅？但我真的无法隐瞒你。在我再一次遇到你的时候，我就知道我无法隐瞒什么，所以只有骗你。也许你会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我才刚离开你，那么快就嫁给了别人？其实我自己也不明白，自然而然就那么做了。也许这就是命运吧。你记得我离开你的那个晚上吗？当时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接下来该何去何从。然后他就在我面前出现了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选择信任他。他说让我跟他走，我就真的跟他走了，一点也没有犹豫。他居然会煮米粉，而且煮得很好吃。我忘了那天晚上我哭了多久，我只记得那是我这辈子哭得最久的一次。但我哭得那么心安，比在你怀里的时候还要心安。后来我哭累了，他就跟我说住下来吧，于是我答应了。
我忘了那天晚上我哭了多久，我只记得那是我这辈子哭得最久的一次。但我哭得那么心安，比在你怀里的时候还要心安。后来我哭累了，他就跟我说住下来吧，于是我答应了。他也是个很有趣的男人，不过是另外一种类型。他想尽办法逗我开心，我渐渐的就不再那么难过了。后来他向我求婚，我自然的就答应了他。其实我结婚远比你早很多，大概距离我离开只有1个月吧。结婚的前一天，我从楼下走上来，走到你的门前。爸，我怀了你的孩子。他说他爱我，愿意娶我，愿意和我一起养大孩子，于是我嫁给了他。
我知道你没有换钥匙，有时候趁你不在家，我会偷偷的回去看看，看看我们曾经生活过的地方。我拿走了一张我们的合影。我知道你不会让我保留那个孩子的，我们搬走了。刚开始的一切都很幸福，我只是偶尔抽空想一想你。
我的肚子一天比一天大，他把我照顾得无微不至。直到孩子生下来后，我以为他会接受这个孩子，但渐渐的，我发现我错了。你回来啦？孩子生下来几个月后，他开始对他不理不睬，慢慢的，他变得越来越过分。他不止一次说要把孩子送去孤儿院，有时候我从外面回来，发现他竟然一整天都没有喂他。孩子哭成这样，你是喂他了没有？你还算是个人吗你？你就说这里有什么不好？这里就是不好。怎么不好？你告诉我为什么不好？我跟他吵架，他说他爱我，我要跟他离婚，他又反过来恳求我。我相信了他，我相信他是爱我的。他看着我的眼神，跟你早些时候看我的眼神一模一样，那恐怕就是爱一个人的眼神吧。他年纪比你小，我觉得我也是爱他的。有时候我问自己，是不是我做错了呢？但是我真的很想要那个孩子，那种心情，恐怕是他，甚至你都不能理解的。为了弥补他，我对他好。爸，我对他的好，是我从来没有对你过的。我有时候想，如果当初我对你这么好，没有对你任性、撒娇、发脾气，会不会就不会是现在这个样子呢？是不是这些就是长大的代价？你对我的那些宠爱，我觉得都是理所当然的。我越对他无微不至，他越认为我是在弥补，我根本不爱他，于是他越来越恨我。他说他自己因为某种疾病失去了性能力，所以不能有自己的孩子。也许因为如此，他更嫉妒我跟你的孩子吧。但我却没有想到，他对孩子的恨居然到了那种地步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半夜醒来，借着月光，看见他把双手放在孩子的脖子上。
你少抓我呀！还记得我跟你讲过我家人的故事吧？那些事情给我留下太深太深的印象，塑造了最初的我。我妈妈是个和有妇之夫通奸的情人，而我是个见不得人的私生子。我以为我们会以这样的身份苟且活一生，但我妈妈不甘心，她不但恨我，更恨我的爸爸，所以她要报复。我不希望我孩子的童年跟我一样，我希望他能像一个正常人一样长大。我离开了那个地方，这么长的时间以来，我一个人和孩子一起过生活。是的，我要养活我自己，也要养活孩子。靠出卖自己，但我并不觉得自己脏。我见过太多外表光鲜亮丽，内心却很龌龊的人。我只是想活下去。